李连杰现身上海，携手某知名运动品牌，一同推广他继壹基金之后的又一个梦想，并由专业教练现场呈现了李连杰参与排练的太极拳法。你的每一个细胞和肌肉在动，现在还有壹基金获得公募资格后，李连杰宣布卸任，而目前壹基金由集体管委会领导，因此李连杰也有了更多时间去完成他的另一个梦想，那就是推广太极。今天也跟北京市的这个怀柔区政府正式一个启动一个签约的，一个是在怀柔将会用1800亩地建一个全球的太极总部，来有系统的把它变成产业。提到李连杰，大家最初的印象就是他是一个国际动作巨星，而近些年来慈善家这个头衔似乎带给他更大的光环，也让他为之花费更多的时间和心血。回顾自己从一个影视明星变为一个慈善家，李连杰似乎更热爱现在的身份和事业，而让他成名的电影则成了一项调剂生活的业余爱好。电影我一直说业余爱好，已经不会改口了，就是一直是，这接下来就是太极打印。太极电影由余文华译，不要问我，哈哈，暂时不说，只是我们这个太极的梦想很大很大。太极大业最终的梦想是讲述张三丰的故事吗？不是，太极是整个文化体育产业，就是说你有一个定位，它的哲理是什么，它的健康快乐是它的一个方法。那您自己的太极拳现在是一个什么段位？太极拳是一个载体，太极是一个哲学，它是一个是道，一个是术，所以是两个概念，这个你慢慢就知道了。李连杰现身上海，携手某知名运动品牌，一同推广他继壹基金之后的又一个梦想，并由专业教练现场呈现了李连杰参与排练的太极拳法。你的每一个细胞和肌肉在动，现在还有壹基金获得公募资格后，李连杰宣布卸任，而目前壹基金由集体管委会领导，因此李连杰也有了更多时间去完成他的另一个梦想，那就是推广太极。今天也跟北京市的这个怀柔区政府正式一个启动一个签约的，一个是在怀柔将会用1800亩地建一个全球的太极总部，来有系统的把它变成产业。提到李连杰，大家最初的印象就是他是一个国际动作巨星，而近些年来慈善家这个头衔似乎带给他更大的光环，也让他为之花费更多的时间和心血。回顾自己从一个影视明星变为一个慈善家，李连杰似乎更热爱现在的身份和事业，而让他成名的电影则成了一项调剂生活的业余爱好。电影我一直说业余爱好，已经不会改口了，就是一直是，这接下来就是太极打印。太极电影由余文华译，不要问我，哈哈，暂时不说，只是我们这个太极的梦想很大很大。您的太极大业还是讲述张三丰的故事吗？不是，太极是整个文化体育产业，就是说你有一个定位，它的哲理是什么，它的健康。你的每一个细胞和肌肉在动，现在还有壹基金获得公募资格后，李连杰宣布卸任，而目前壹基金由集体管委会领导，因此李连杰也有了更多时间去完成他的另一个梦想，那就是推广太极。今天也跟北京市的这个怀柔区政府正式一个启动一个签约的，一个是在怀柔更大的光环，也让他为之花费更多的时间和心血。回顾自己从一个影视明星变为一个慈善家，李连杰似乎更热爱现在的身份和事业，而让他成名的电影则成了一项调剂生活的业余爱好。电影我一直说业余爱好，已经不会改口了，就是一直是，这接下来就是太极打印。太极电影由余文华译，不要问我，哈哈，暂时不说，只是我们这个太极的梦想很大很大。您的太极大业还是讲述张三丰的故事吗？不是，太极是整个文化体育产业，就是说你有一个定位，
它的哲理是什么，它的健康快乐是它的一个方法。那您自己的太极拳现在是个什么段位？太极拳是一个载体，太极是一个哲学，它是一个是道，一个是术，所以是两个概念，这个你慢慢就知道了。近日，李连杰现身上海，携手某知名运动品牌，一同推广他继壹基金之后的又一个梦想，并由专业教练现场呈现了李连杰参与排练的太极拳法。每一个细胞和肌肉在动，现在还有。壹基金获得公募资格后，李连杰宣布卸任，而目前壹基金由集体管委会领导，因此李连杰也有了更多时间去完成他的另一个梦想，那就是推广太极。昨天也跟北京市的这个怀柔区政府正式一个启动一个签约的，一个是在怀柔将会用1800亩地建一个全球的太极总部，来有系统的把它变成产业。提到李连杰，大家最初的印象就是他是一个国际动作巨星，而近些年来慈善家这个头衔似乎带给他更。近日，李连杰现身上海，携手某知名运动品牌，一同推广他继壹基金之后的又一个梦想，并由专业教练现场呈现了李连杰参与排练的太极拳法。